妹妹，你别闹了，快把这个还给我。还你？都不知道你一天到晚乱七八糟的画些什么东西。你不就是一高中毕业的，想跟我这个大学读设计系的比吗？哎，让我看看你都画了一些什么东西。哎呦呦呦，看看这个，看看这个。告诉你吧，就你这个水平啊，连我们大学入学考试都通过不了。你还是会，你以为你能当服装设计师啊？瞧瞧你，大学都没有上过的人，怎么能当服装设计师呢？是，我是当不上。好妹妹，你还是还给我吧。啊！玉慧，你知不知道我花了很长时间才画好的？那又怎样？你不是很喜欢画吗？那再画一张就是咯。嗯？哎，你这衣服在哪儿买的？哇，不错哎，哪儿买的？你想知道？嗯，这是红英独家设计的。你又拿我的衣服改了穿了是吗？我跟你说了多少次，不要拿我的旧衣服改了穿，我扔了也不会给你的。你赶快脱了！哎，以后不许穿我的衣服。脱，你快脱下！你别这样，快脱下来！脱下，喂，好是吧？你滚！你还。